在生活中呢，我们很多的时候呢都会遇到问题，这个遇到问题啊，你也得想办法，对不对？那我不是说了之前呢，刚哥煮了煮两壶水、三壶水，电都不带断的。可是后来我发现，我煮了一壶水的时候，砰，车电源自动给我跳闸了。为什么？那说明什么？说明我的电池有可能有问题了吗？来，这是什么颜色的？给大家近的看看啊，看到没有？绿色的。哎，这告跟大家说，这叫铜锈啊。那你说铜为什么会生锈呢？你大家再从看一下啊，你看我这个，看我这块电池是比较黑，是吧？网都冒出东西来了。可这边有没有？这边的是不是就很干净？其他那三块电池都很干净。我这个电池，我这个汽车里面一共有四块电池啊，知道吧？一共有四块电池。哎，这边两块，这边两块，这四组电池并联。所以说，你一旦看到这种有铜锈了，说明这块电池肯定又有问题了。为什么会产生铜锈呢？我呢？给大家问了一个专业人士，那看到这个我后面这个商店没有 ？Edmunds Battery 啊，我想跟那些在温哥华换电池去 Costco 换的，去什么 Canadian Tire 换的，你们都弱爆了。我在这里换，我卡车电池也不过100来块钱。咱们看看我的卡车电池和普通电池到底标准有多大的差异。只要是黑线，看到吗？黑线连的都是负极，红线连的都是正极。我们需要把这块的电池的正负极呢都拧下来就可以了。那我们一看，这里在这个负极的电池呢是在这里连的。好了，就把这个电池呢先把这块电池的正负极呢都拆下来。拆下来之后呢，哇，你看这铜锈啊，你看看到没有？铜锈是绿色的。铁锈是黄色的，对吧？你看，所以这种红黄相间的感觉是不是很美妙？我小哥啊，叫 Jesse。Hey Jesse, glad to see you. Glad to see you, my friend. Okay, as always. Right now, I already disconnect my battery. Okay. So all I need to do is bring your machine. Let's take a look about the battery. Okay, the battery is dead. Yep. Okay, thank you. Oops, sorry. Thank you, sir. Go ahead. 那是不是很酷？我之所以要把卡车开过来呢，就是说确认。但是通过我的指南呢，应该是这个，left side, yeah, that's right. And then pause over here. Yeah. So right now we're at 13 volts, so that obviously means the alternator is working really good. Uh-huh. So for a battery of this size, you want it to be around 800 amps. 800 amps. And a good battery will hold that 10 volts. A battery that's a bit weak might be around the 9-ish, and then a real bad battery will go all the way down. Oh, okay. So, oh, you see?All the way down. It has all the voltage, but no power behind the voltage. So, yeah, that one is as bad as bad can be. Yeah. Okay. 我们现在再看看那个好的电池会是什么样子啊 ？Yeah. That's negative. Negative. No. Oh yeah, that's right. That's right. So yeah, 13 volts again. So battery's fully charged, and load test it. So yeah, that's a good battery. So yeah, 800 amps holding over 10 volts. So yeah, that one's working perfect. Okay.这时候这个螺丝一定要慢慢卸啊，因为什么？它这个口啊很容易呲。如果说你要是一旦把这个螺丝呲卸了，你是不是又得你呢还需要换那个的啥？再他妈的强行用硬方法再把这个螺丝换下来，就是把这螺丝需要锯了吧，就相当麻烦。好。马上刚哥卸完，再给你们继续。大家一个好消息，好消息是一共1、2、3、4、5、6、7、8，一共8颗螺丝，我卸下来7颗。那我再跟大家说个坏消息，有颗螺丝死了。就是你再怎么小心啊，你看是吧？换完口看到了吧？因为你知道，这就是他妈这个我这个车的破车的设计。你说他们之前像他们的对不对？其他的车，人家一揭盖子，大家都看了，一揭盖子就行了。我他妈的这换个电池，我容易吗？现在这里啊，看着了，差不多就是这个地方了。我已经暴力啪啪，反正就是塑料货嘛，对不对？王鑫呢？那大家过来看这个高度，螺丝的高度呢？从这儿看，从下面看，对，螺丝有这么高度，就是说呢，我刚刚好呢，可以把螺丝夹着，就是说这个就夹住之后，我可以拧它了。刚好万事开头难嘛。只要开起这个头来就可以，哎，你看是不是就这样就可以拧下来了，对吧？
你一点。我就奇了怪了，为啥这次这么紧？拧个，跟你二大爷我玩，弄死你丫的！哎，看我的表情，弄死你丫的！你跟老二爷那儿，哎，嗯，这个玩，那你看着没？啥情况？意思就是这东西，这个螺丝彻底废了啊！就是说这螺丝，我不知道为啥这么紧啊，我不知道为啥这么紧，就是说明那里锈死了，锈死了以后，这颗你看，那个螺丝已经看到了吧，螺丝已经在里面待着了，所以说这也是天若有情，天亦老，人间正道是沧桑，怎么办？凉拌，不管它，能卸才行啊。哦，这是个烂螺丝，先放这里，先把这些工具都放一放。咱们把这儿往开一拆啊，看着了，整个这手你看着，这不是这块板儿，这块板儿差的板儿，往旁边一放，整个这块板儿，看，它就这样下来了。你说你何苦整那么多螺丝干嘛？就是为这么一块板儿，啊？整烂这块板儿了，你这又完了吧？没有啊，我这卡车设计的这里还有个螺丝，看，这边一个，这边一个。要把这块板再拆下来，行，我还有两颗螺丝卸啊，我卸完这两颗小螺丝再说。啊，卸了又卸了三颗螺丝啊，这往下卸就是一个挡板。你说这个挡板要干啥？你设计成卡口卡进去，往下一套不就行了？奶奶头又设计两个螺丝，设计了三个螺丝啊。行，把它往那边一放，不管它。那往下卸螺丝，看这里没？我又得卸一颗螺丝，知道吧？那这个螺丝呢，卸呢和其他地方不一样啊，咱们只需要卸这一颗螺丝。哎，你说它是原理怎么样？如果你不知道，你要往下卸，卸了装是卸了还能装回去吗？那我今天呢就给大家看看这个啊，卡车电池里头啊，它那点小猫腻。那这不一卸卸来了吗？你往前一拿，你看到没？这有个钩，所以说呢，等一下你装的时候呢，要把这个钩卡到里边去啊。给大家看看那个钩，那个看到那窟窿眼没？看着了吧？哎，对，只能这样看了，勉强可以看得到啊。看到了窟窿眼之后呢，把这个钩呢这样子，哎，往那窟窿眼里勾，就可以拧紧了。简单了不？现在这个窟窿眼这个钩往下一抬，我们把这个往下一拿，把这边往这边撇撇它，哎，就可以了。开始往下撩这个废的。这个电池要往出拿的时候呢，因为电池很沉，你要一不小心就会把你的腰骨伤着啊，所以说你要慢慢来，知道吧？对不对？而且这时候你看，就是一点点拿，摆正姿势啊，干什么事情你要摆好姿势，你知道兄弟们？你看这个，你摆好姿势来，你看不行了，卡住了，你要摆好姿势啊，一点一点。那这时候呢，就会这时候呢，就是哎，肌肉男的是哈，一个电池啊、哦，啊，好了，这块呢就是坏电池。大家过来来 Batman， 如果来这边换了这个旧电池，它是回收的，回收好像都有一二十块钱，三四十块钱，我具体不太清楚啊。行了，我们开始换新电池，我们去找 Jesse 要新电池，马上换这个。那大家看一下啊，看到这个没？铜锈啊。那你说了，哎，这铜锈在上面，我们用这个，这是专门去铜锈的一种东西，大家先看看啊，什么概念啊？就往上一喷，是吧？这个东西呢叫做什么 battery cleaner， 所有这些化学东西啊，远离你们的小孩子啊，远离妇女与儿童，因为他们什么都会，因为他们都是吃货，吃进去就变成货了。那当化学解决不了的时候呢，我们可以用物理方法解决。哎，哥们觉得挺好奇啊，大家研究一下。那这是哥们清理干净的铜啊，这是哥们清理干净的铁啊，看这个，这里有点微黄哈、啊。你看这边还有点绿色的，貌似这个把那个铜，貌似通过电子把铜给镀在了铁上了，你们觉得是不是啊？
哎，慢慢研究吧，发现吧，世界很奇妙的。那清理干净了，有些同学说，哎，刚哥，你这样装上这个东西会不会再生锈啊？当然会了，只要它……那我今天给你，它这个油了吗？哎，薄薄的给它来一层。你学会了吗？好，开始往上装了。现在就是往回放啊。这东西我个人估计跟他们两袋大米差不多，20公斤，40-50斤重吧，具体不说了。在你放之前，你先想好是正畸放哪边，负畸放哪边，知道吧？我的正畸在这边，待会儿接正畸。你别放进去之后还得雕个，那多累死啊，对不对？同样，一步一步的，哎，对，摆好姿势，慢慢往进推啊，知道吧？你看从下面能顶，哎，先把下面放进去，对吧？哎，这活儿谁都能干。但是你干的时候呢，是不是就累啊？好了，原封原，再把电池装回去。这里呢，电池已经换好了，这是全新的电池啊。然后呢，再把这个，哎，蜈蚣原工原模原样的再放回去啊。反了，好了，怎么样拆的？怎么样往回装？那在本期视频结束的最后呢，给大家讲一个 WD-40 的小技巧。大家都看到了，当你长时间一些螺丝在不用的时候，它肯定会生锈，当你往下拧或往上拧的时候都会很麻烦，那就用这款 WD-40。 那 WD-40 呢，随时都可以买得到啊。我个人建议就是说，如果说你要往下卸这个螺丝，如果说这个时间长了啊，你觉得太难卸了，或者说你要有个计划的话，你就提前一天啪啪往这个要卸的螺丝那里，那看到没有，喷一点这个 WD-40 啊，每个洞呢，你看像这个来个特写给大家看，那个你看之前这里锈的，你看知道吧，锈的都不成样子的，我给大家遮点光，锈的都不成样子，你知道吧。然后呢，所以说呢，你稍微喷点 WD-40 之后呢，它就会润滑很多，润滑了之后呢，你再往上卸呢，就会相对容易一点，就不会再出现我那种螺丝断裂进行强拆了啊那种感觉了。所以说现在呢没办法，一共八颗螺丝，因为这就是固定的，所以说呢，如果说那个地方不可以固定，我可以其他换其他地方的孔啊，对不对？这么你看这么多孔呢，只要安上一个孔就可以，少一颗螺丝呢不影响。它为什么要有这么多螺丝呢？就是为了怕开车的时候震动，噔噔噔噔噔噔，所以说把螺丝拧紧一点好了，少了一颗螺丝，7颗螺丝照样走。怎么样，刚哥炫不炫，酷不酷？关注我，每天给你带来一台新的姿势。想解锁新知识吗？关注我哦。电池装好了，浑身大汗，接下来什么账单时刻，来给大家看看这个账单啊。我这个是商业卡车专用的电池啊，最后的价格113.87啊，他给我 discount 的，本来是150块钱的，你这然后呢，这是 listing price， 然后是 amount， 最终我花呢是税后是127.53啊，然后呢还有一个，这个什么，这个黄单子是他把我的旧的电池买走了，看到没有？他把我的旧电池买走，给我多少钱呢？19块，这个电池我就花了117块钱，怎么样？还行吧？你去别的地方看看去。110块钱能买着我这种电池吗？我相信一个小车电池怎么也得轻轻松松150以上吧。不过我没有做过调查，就这吧，账单也给大家演示了，下期见。